一刀剪下一头乌黑亮丽秀发，留了好长一段时间，决定捐出为阿优打气。他是来自彰化的吴兴璇，而这也不是他第一次捐发。吴同学其实他已经第四次的落发捐发啊，给这个癌症的患者。那他不只是自己捐啊，发动了学校的同学，更扩大的向校外来发动。所以在彰化这个学期就有两三百位的同学啊，一起的来啊响应，希望在成立公益平台，这些就是能有更多人一起加入我们。然后我们不仅要捐发帮助别人，我们更规划一个公益项目。不止自己做爱心，还号召学校同学相挺。吴兴璇发起成立校园公益平台，至今已完成捐出55顶假发，更是在彰化市公所聘请下担任捐发推广大使，要继续扩大行动，散播温暖，让更多还有受惠。人间卫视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